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DP。今天我们来聊一聊在 Codex 里如何快速的实现账号切换。我们先来看一般场景下 Codex 的账号是怎么切换的。在左下角有一个 Setting， 可以选择退出。退出以后，这边会出现一个登录按钮，点击以后打开浏览器，完成登录流程，返回到这个程序里。也就是说，每一次切换账号都要完成退出、重新登录的这个流程。但是实际上在官方的流程里是可以安全的实现快速账号切换的。这期视频我们就来探索一下具体的实现方式。好的，首先我们来到准备环节，你需要做的第一件事是打开 dprt.lab00.com， 然后搜索切换，找到这期视频对应的快速多账号切换这个文章，打开这个文章，然后你需要知道视频中用到的内容在这里都能找到，然后把这个文章放在一边。OK， 接下来我们来分享一下多账号快速切换的一个基本原理。我觉得先了解原理，然后去使用是一个正确的路径。首先，大家第一个需要知道的内容是在你的用户文件夹下有一个点 codex 文件，这个文件夹里面存放的就是你 codex 运行所有的配置文件，大概它是长这个样子。然后为了方便大家查看，我把它拖到了我的 RDE 里面。然后大概就是这么一个文件夹，这里面最重要的文件一共有两个，是这个 author.json 和 config.toml， 这两个文件是和我们账号切换关联的。先说这两个文件是怎么来的。你使用了官方的 APP 登录了账号以后，官方 APP 就会把登录的信息存入到这两个文件里，然后你把这两个文件复制一下，复制完了以后，你可以像我一样在点 codex 文件夹下新建 dp 下划线 acc 这么一个文件夹，然后在里面建立子文件夹，每一个子文件夹代表一个账号，然后把你从官方 APP 里登录后获得的这个文件复制到这里来，这就实现了对官方给你的这个配置文件的一个缓存。然后如果你需要切换账号的时候也非常的简单，你只需要把官方的 APP 关闭掉，然后把这两个文件复制出来，在这里进行替换。然后官方 APP 是可以自动识别到你这个账号的文件的，因为这个文件本来就是官方 APP 给你的，对不对？然后这边还要着重说一下，这里面 author.json 里面存放的是 token 类的文件，如果你使用的是官方的 APP， 那么就是官方给你的 token， 如果你使用的是 APR 模式，那么就是每一个 APR 给你的那个 token， 这里是不一样的。然后在这里 config 这个文件，如果你使用的是官方的 APP， 这里只有一些配置，像模型啊、思考强度呀、任务啊这些。但是如果你使用的是 APR 模式，那么 APR 的一些参数是需要设置在这里的。这是这两个文件的一个差别。稍后我们在实际操作的过程中，我们会着重跟大家讲解，大家现在有一个基本的概念就可以了。好的，这就是原理的部分。大家是不是会觉得去手动操作文件夹会有一点点麻烦？没关系，我们下面会给大家推荐一款工具。OK， 接下来我们来看一款工具，这款工具的网址是在这里，叫 CC Switch。如果你在 GitHub 上搜不到，你可以回到我们这个文章里，这边会有相关的链接。稍后我们应该会讲解其他的账号切换工具或者辅助工具，链接会都放在这个文件的资源部分。打开以后，你需要知道的是，你在 Release 这边找到最新的版本进行下载就好。然后我们今天看到的最新版是 3.12.3。然后在下方找到相关的跟你操作系统相对应的进行下载，然后完成安装就可以了。然后打开的话是这个样子，我这边已经完成了一些基础的配置，所以我就直接用我给出来的配置跟大家来讲解。你如果全新的新建，在右上角有一个新建的按钮，然后这边我们选的是 Codex。首先我来讲解官方的 APR。你新建以后，如果你想把官方的 APR 给你的内容导入，这边填 OpenAI 的名字，这个地方不填，这个地方也可以不填，这个 key 不需要填，看到了吗 ？author.json 把官方的这个文件里所有的内容复制进来到这里，然后 config.toml 看到了吗？那就把官方给你的运行时的 config 文件
完整的复制进来，其他的都不选，然后选保存。然后这时候你就可以使用类似启用的按钮来切换，比如说我这两个都是官方的，然后这样就切换，就可以实现切换。但是切换的时候，你需要把你的程序先退出，然后再开启，有这么一个流程。好的，这是官方如何添加和切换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如何实现第三方 API 的一个添加和切换。我这里是举了一个例子，这个名称你随便写，备注不用写，官网不用写 ，API key 就是第三方给你的那个 key， 一般是 SK 什么什么开头或者怎么样，你把 key 贴进来就行。然后这边是那个 API 请求地址，一般是-v1结尾，按照给你的来填。然后这边模型的名称就写 GPT-5.4， 如果你想用 5.3 Codex 你就在这里改。然后这里的这个内容是自动生成的，我把这个打开，看到了吗？我这边是 SK-1234566，它会自动生成这么一个内容，这个内容你不需要去管，这里填写，这里就会自动生成。然后下面这里的内容还挺重要的，首先有一个 Model Provider， 看到了吗？这边我写的是 DPIT， 你的那个官网就是给你提供 API 的人一定会告诉你它是什么，然后在这边就写这两个是一样的，看到了吗？然后这边会有一个 base 的 URL， 然后下面还会有一些额外的配置项，我这边没有贴出来，但是你需要知道的是，就是这个里面它会有很多设置项，都是归属于这个 Model Provider DPIT 的。然后这些名称按照给你的去配置，然后上面这些和官方给你的这个配置是很像的，只是说 API 配置的一些信息是在下面这个 Provider 里面。然后这个弄完了以后，你就点保存，然后你就可以切换这个就切换官方的 API，官方的 APP 给你的模式，然后切换这个就切换第三方 APP， 这就能实现一个快速的切换。然后我在这边跟大家说一下啊，就是这个程序它会有很多功能，但是我希望大家目前在新手阶段，就在你不确定这个功能你能不能安全的使用的前提下，你用的功能就是账号的切换，而且是按照从官方获得或者说从第三方 API 允许的配置来进行添加，然后实现的一个切换，这是一种安全的模式。OK， 我们来做一个比较简单的总结。首先，我们今天给出了 Codex 多账号快速切换的一个基本原理。简单的说，就是无论是第三方的 API 还是官方的 APP， 都会为我们提供两个配置文件相关的内容。我们只要把这个内容缓存下来，就能实现切换。然后，因为文件级的操作还是比较麻烦，所以我们引入了 CC Switch 这么一个程序。大家安装以后就可以进行配置，然后就可以进行快速的一个切换。然后关于 CC Switch 这个程序，我想说的是，我们一定要在安全合规的范围内去使用，因为随着大家的接触，大家会发现这类程序往往伴随着很多功能，但是如果你使用太多的就是非官方允许的功能，那么就会对你的账号产生一定的影响，比如说 ToIP 之类的会引起封号这些。但是我们今天讲解的这个功能是安全且合规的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们从官方的 APP 得到了 token， 得到了配置登录文件，然后只是用了这个工具来切换这个内容，那么我们所有的操作等于都是在官方 APP 允许的范围内进行的。这就是我认为的一种在保证安全的情况下的便利。这类工具其实老实说就是一个双刃剑。我想给大家分享的就是如何省略掉繁琐的每一次退出登录，然后去网页登录，再获得 token 的这么一个流程，来进行一个比较快速的切换，但是一定要合规。好的，这就是这一期 Codex 如何快速的实现多账号切换视频的全部内容。如果这期视频对你有帮助，请帮忙点赞和转发。如果你有相同的经验想分享，或者遇到相关问题，欢迎留言。我们最近正在录制 Codex 系列视频，如果有兴趣，欢迎关注。我是 DP，谢谢。